15度而已，就这么冷，15度。它15度呢？哎呀，明天14度。我都用淋的啊，我都用淋的啊，下山用滚的。滚下去啊！我靠落雪啊，你知？山顶啊。对，我看练。哦，也拿了。阮去哈尔滨落雪哦，我看见多雪翕相。啊，袂寒啊，多雪。正经啦，落雪就袂寒。牛雪，哎。零下19度。哎。嘛是照常。嘛是相反啦。但是拢挂秋笼啦，拢啊。阳光日地哈尔滨度的零下24度，迄个时间哦，佮没有什么羽毛衣什么嘛，我才有30几年前，你穿袜一定爱佮穿上迄个塑胶底，塑胶底啊，还再佮穿。好啦，你叫佢拢摸出来。山顶落雪啊。啊那样。这是什么？摄影机。真的吗？啊。这样就好可爱呀。摄影里面摄影。就注明，还加一点苗条，袂歹食，这个无好睇。加了，你得拍中，咱拍正。这个无好睇啊，种这个无。照过来。拢咧甲阮照过啊，拢照过啊。后来用资料拢甲恁照好啊。又滑了。啊，看这个买啊。冇哎哦，冇，咱那个来到北下。经济拆卸。想漂啊啦！我喝嘛，没有鱼吧？有啦，问啊，问啊，好。拍好多啊 ！OK， 谢谢。总有一张适合你。小朋友免费领取你的小专辑。来。阿小明呐，阿小明。来，快点。来，哎，看好了啊，1、2、3。拍好多张了啊 ，OK。好，来，这边的两支。来，我给你上来，来，我给你提。好，啥给你提？啊，一个一个的来。好。来了，你撒假翕的。我拍谁了？哎，好。还是那个摄像机啊。在摄影张。好。哎，等一下。爱音呢？敢翕吗？谢谢。好，谢谢。水，漂亮。太大了，怎么你慢慢都有这块嘞？迄你呢？
都是有。天那就等，那就接龙上等我说。不要打电话来啊！我就打电话打。来到这里是从第一重庆去哪里？有点逆光，得跟我的一点出去。可以吗？再换一个角度，换一个角度，我们可以站远一点。哎呀，这个光线好，1、2、3。刚刚那几行很好。好，谢谢。是哪个小票给你们？太高吗？啊你穿安尼就看不出来像啊。那个。我你也这方便的，你自己有啊？有啊。现在。我去教钢哦。你原来戴手套。啊。这时间啊，再讲。你讲解。那安尼呢？那都。我时间你给大家给我哎呀，还饿。各位注意听一下，咱们呢，待会儿中途的站点不下车了，哎，不下车了，咱们直接到终点站的。你说你一般爱过你盯到那么过去谁爱？你看一把。还没出去找。那是什么啊？那是什么？要差多吧？那个时间呐，那个好啊。当。那是什么物件啊？香菇啊。哦。真的香菇啊。野山呀。野味。哎呦，那什么呀？狗。啊。这个什么？张子肉。张子啊。张子。吃的。张子是狗吗？不是啊，张子就是装的那个。张子是野味。哦。要不要嘛？来羊来，买点来羊肉。完美了，哎我喊足啦。番薯啊。导游妹啊。番薯啊。哎啦，豆油我请。啊，今仔材料袂拢冷冷啦，这拢冷冷。来先你家。OK， 谢谢。边啊，看到。这边的啦，安尼。我们不能比较实力在一红桃不能解。不要练。
哦，啊这穿安尼袂寒啦，辣妹呢？辣妹呢？来，过来去。小花姐姐，小花姐姐。来啦，麻烦你一啦。几只点就录影。后背哦，足光的哦。来，加水哦。少些。少些。你安尼落来呀？嘛是还未出去啊？喂，阿来酱เลย茶阿来。那给我一点。应该骗的啦。我传用带传得出去啊。可是那个说有交下而已。荞麦，加荞麦。เขาบอกข้าวบาเล่ ข้าวบาเล่ เขาบอกข้าวบาเล่ชนิดหนึ่ง ใบชาใส่ใบชา WiFi 刚没用嘞，可以用吗 ？WiFi 啊。我站没从我听。WiFi 啊，可以用。哦，上去啊，上去。这个上去啊，都。这样上出去了。我就拍电话去呗啊，你就拍去呗，都讲有看到啊。这关位啊。